国风，唐风，宝雨。簌簌宝雨集于褒许，王室靡谷不能亦计数。父母何户，悠悠苍天何其有所。簌簌宝意集于褒极，王室靡谷不能亦数计。父母何时，悠悠苍天何其有极。簌簌宝行集于褒商，王室靡谷不能亦道量。父母何长，悠悠苍天何其有长。大宝扑棱棱地震动着翅膀，成群栖息在丛生的柞树上。王侯家的徭役无止又无休，我不能回家耕种五谷杂粮。我可怜的父母靠什么养活？可望不可及的老天爷在上，我何时才能返回我的家乡？大宝扑棱棱地扇动着翅膀，成群落在丛生的酸枣树上。王侯家的徭役无休亦无止，我不能回家耕种五谷杂粮。可怜的父母有什么吃的呀？可望不可及的老天爷在上，什么时候我才能不再奔忙？大宝扑棱棱地飞动着翅膀，成群栖息在丛生的桑树上。王侯家的徭役从来没有头，我不能回家耕种稻谷高粱。可怜的父母吃什么活着呀？可望不可及的老天爷在上，苦命的日子何时恢复正常？